寒咳痰白，热咳痰黄，湿咳呢痰多，3个方法对症止咳。如果你咳白痰，到了夜里呢，咳嗽容易加重，还常伴有恶寒怕冷、鼻塞、流清涕，这多是风寒喜肺，可以用白萝卜1小段、生姜5片一起来煮水喝，能够解表散寒、温肺止咳。如果你咳出来的痰又黄又黏，咳久了呢，甚至感觉胸口火辣辣的疼，还伴有头痛、发热、口渴、咽干，这多是风热犯肺，可以用金银花5克、桑叶5克一起煮水喝，能够疏散风热、清肺润燥。如果你长期咳嗽，咳出来大量的白痰且粘稠，却总还是感觉喉咙里呢有痰，一咳就是几个月，反反复复发作，这种情况呢可能是痰湿运肺症，可以用黄精油胶丸来调理咳嗽，它能够祛痰、镇咳、平喘。您学会了吗？